日前有媒体爆出，春晚导演冯小刚凭借个人在圈中的强大人脉关系，邀请多位好友说服宋丹丹再次亮相春晚，而宋丹丹也基本点头同意。不少人大赞小刚炮确实有威力。某媒体记者爆料，宋丹丹没顶住冯小刚等众好友的力邀，已经松口应承加盟马年春晚。目前与宋丹丹搭档的演员还没最后敲定，而与赵本山再次合作，让观众心中经典的山丹丹组合亮相马年春晚的可能性最大。之前宋丹丹面对众媒体一番自我剖白，说出了自己这些年对春晚说不的心声。之前说话太绝了，我说除了把我抓起来或者判刑我才上春晚，春晚能不能演我也是很纠结，希望我说过的话能言之有信。从这段话中可以看出，宋丹丹对这个曾给自己无数荣耀的舞台是又爱又恨。她还曾透露没有一件事真的可以完全确定，还笑言自己交友不慎。如此模棱两可的态度，疑似松口上春晚也绝非不可能。而与春晚绝缘十多年，被近些年春晚导演称为老大难的陈佩斯，也在冯小刚极力邀请人员的名单内。目前谈判进行的相当顺利，佩斯重新出山也不无可能。